一凡近期丑闻风波连连爆，日前他也遭指酒桌选妃，还涉嫌诱奸未成年少女，后再被爆出性贿赂、毒品等罪行，遭大陆警方拘留。而他早前已遭大陆官方下封杀令，主演的《青簪行》自然而然也遭到雪藏，不止连累同剧女主角杨紫，更是让剧组人员的辛劳全程泡影。但日前陆网却传出可能以 AI 换脸的方式让《青簪行》可以播映，而接手的人还是外表与吴亦凡相似的21岁鲜肉男星陈飞宇。不过据陆媒报道表示，陈飞宇的经纪公司天浩盛世日前也否认了 AI 换脸顶替吴亦凡一事，并只简单的回复直说假的。对此网友们也纷纷表示应该不太可能，认为有吴亦凡的青簪行已成烫手山芋，并留言直呼应该没有人会想把自己的脸接上吴亦凡的身体吧。而此话题也在陆网上掀起一波热烈的讨论。